大家好，我是 Gary。那最近冬天来了嘛，如果你打开车库的话，你会发现，可能这个门的话会有像这样子咯吱咯吱的声音。是不是听起来很吓人？感觉这个门就要掉下来一样。因为这个门的话 ，Gary 来说只是装了差不多有1年的时间，就有这个声音。然后我就问了我那个装门的师傅，师傅说这个很正常，是因为冬天比较干燥，金属和金属之间的摩擦造成的。你只需要用这些润滑油，你像我这个是一个车库门专用的这个 lubricate， 这个润滑。但是如果你没有的话，其实 WD-40也可以。这个是在 Canadian Tire、Home Depot 和 Amazon 都有的卖。那一般的话，我们都会注意这些地方，像这种板和板之间的一些交接的一个地方连接处可能会，但是有一个地方你们可能会忽略。没错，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弹簧，其实它弹簧的弹力之间的这个张力是非常非常大的，一旦干燥的话，会金属和金属之间摩擦的声音会很大很大。所以说弹簧机的话，你一定要去喷一下，让它的这个润滑液把它进到这个弹簧里面去就 OK 了。然后再让门来几个来回，然后你就可以看到我这个车库门是非常安静，没有像那么恐怖的一个声音。这个的话对这个车库门的保养也是非常非常好的。千万不要听到这个声音之后让它放任它，就是让它这样自己弄过去了，不然的话这弹簧很容易断。其实我之前换门的一个原因就是我的弹簧断掉了，突然啪的一声，然后门就再也抬不起来了，而且以很大的速度，那个门就咚滑下去了，很吓人。所以说真的养护好这个车库门是非常非常必要的。房屋需要关怀，生活如此有爱。关注 Gary， 一起用心生活。